泰国旅游业人士认为，军政府正在加强整顿旅游业，这有益于泰国旅游业市场健康发展。在普吉有十几家不正规经营的旅行社已经被抓了、被吊销了。曼谷最近也开始做这方面的事情，是对的，因为任何事情呢，当它不正常的时候，就得来一些处置，才能够让旅游市场正常化。 2015年，泰国旅游业收入排名全球第六，游人次达到2990万，其中800人次来自于中国内地游客，比2010年翻了6倍。方卫视韩胜伟、杜德基，曼谷报道。好，那么下一节回来还要继续为您报道，北京10月1号开始实施居住证制度，非北京籍领取居住证可参与积分落户。 在台湾侦办过陈水扁弊案的特侦组将被废除，来应批绿球安心。台湾军方一则募兵广告，怀疑泄露导弹基地以及飞弹部署模式。两岸消息方面来看到，内地媒体报道，湖北当阳市一家企业在下午3点20分左右发生爆炸事故，目前已经确认21人死亡，5人受伤，其中3人重伤。国家安全监管总局立即派出工作组，紧急赶赴事故现场，指导协助救援和事故处理工作。 现场是湖北当阳市马甸干石发电有限责任公司，其高压蒸汽管道发生爆炸。根据媒体报道，因为是在封闭的高压管内爆炸，没有产生明火，伤者部分是受冲击波所伤。湖北省委书记李鸿忠、省委副书记、常务副省长王晓东第一时间就事故应急处置工作做出了批示，要求全力开展搜救。 抢救伤员，省政府立即成立事故调查组，严查事故原因和责任，同时市安监、环保等部门赶赴现场指导搜救。 北京市今天正式发布了《北京市实施居住证暂行条例办法》，让在北京居住6个月以上、符合合法稳定就业、稳定住所和连续就读条件的人员申领居住证。措施将于今年的10月1号正式实施。 新公布的实施办法，细化了居住证申领条件。稳定就业指的是未来可在北京市就业6个月以上；稳定住所是指拥有未来可在北京居住6个月以上的住所；连续就读则是指在北京中小学或中等职业学校等取得全日制学籍。根据实施办法，北京市居住证持有人在当地依法享受劳动就业、参加社会保险以及缴存、提取和使用住房公积金的权利。 而对于公众普遍关注的积分落户制度，北京市民政府法制办公室表示，鉴于北京市作为超大型城市的特性，实施办法只对积分落户作出原则性规定，以配套文件形式另行规定较为适宜。凤凰卫视综合报道。在台湾。 曾经侦办过陈水扁家族弊案的特侦组成立至今10年，如今可能解散。国民党痛批蔡政府恣意妄为，只是为了替陈水扁平反才向特侦组开刀。对此，法务部今天首度表示是体制和功能考量，外界不必过度政治联想。陈水扁被上手铐这场景，大家记忆犹新。特侦组当年积极侦办扁家弊案。 喊出办不出来就下台，打响不畏权贵名号。但如今法务部首度证实，特侦组将走入历史。过去这种美丽的期待呢，给特侦组太大的这样一个压力导致呢他们这个办案到现在为止呢，虽然有很多的这个案子都相当的这个获得社会的肯定，但是呢也有很多的案子呢就受到各界的这样的一个质疑。事实上，特侦组的存废蓝绿争执许久。 2007年成立的特侦组，最主要是查缉正副领导人吴院院长、部会首长或军方将领贪渎案件。成立10年来，侦办过的重大案件，除了扁家弊案，还有李登辉国安密账案，以及马王政争时当时检察总长黄世明的监听泄密案。只是特侦组权力过大，没有监督机制，多次引发议论。加上今年前领导人马英九三大弊案全部牵结，引发民进党不满，质疑半绿不半蓝。 蔡英文总统实在是陈水扁的忠诚的支持者，绿营高官都怕被查办吗？所以需要来消灭我们的特侦组，是要求心安的吗？只要他看他不顺眼，他马上说废就废。我们要这样的一个恣意妄为的新政府吗？想当过度了，我想特侦组过去。